欢迎来到明星新闻 MKN Star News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迪丽热巴身材到底有多好？在健身房中的她丝毫不输模特。迪丽热巴应该是不少网友都熟悉的影视女演员了。迪丽热巴本身的前提也异常优胜，不但长相出众，并且性格还特别好。作为杨幂公司旗下艺人的她，不但受到了杨幂很大的帮助，也受到了很多网友们的喜爱。在各种官方活动中，热巴一般是以礼服装示人，给人的感觉妩媚优雅。迪丽热巴不仅看上去很好看，她的身材在女明星中也很好。虽然她一直被很多男明星抱怨体重问题，但迪丽热巴的身材确实很好，她非常热爱健身的。热巴出道这么多年，风采不减当年，人气也越来越高，跟她自律的健身习惯密不可分。她能一直保持这么好的身材，在饮食上可是非常严苛的，有时候参加综艺需要吃东西，他也只是吃很小小口而已，真的是太自律了。除了注意饮食，他平时也有健身，业余时间就做一些简单的锻炼，比如普拉提、瑜伽等等，都是他非常喜欢的项目。像下图中这样的高抬腿动作，他都可以轻松完成，想必平时为了健身也没少吃苦头。从背影看去，热巴肩膀、胳膊都非常纤细，而且还有肌肉线条。纤细的瘦腰盈盈一握，根本看不到丝毫赘肉。平时我们也能发现热巴的 S 型曲线更是令人羡慕，不仅基因好，更得益于每天在健身房的刻苦锻炼。想必大家都很羡慕她这样的好身材吧，那不如行动起来吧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。